怎么样？好点没有？吓到了是吧？来，怎么样？谁包的？ 煲汤，你还会煲汤？当然了，我煲汤特别厉害。那都有谁喝过啊？那可多了。谁啊？我爸。还有呢？林奇。还有呢？还有个女孩。哪个女孩？这个女孩。 林教官，我这次在火场的表现怎么样？非常优秀。那你是不是要给我一点奖励啊？奖励你什么呀？带我出去玩。出去玩。 差点就被夏医生发现了、啊，发现不了，跟着我走，不用怕啊。那可不一定。想去哪儿？这难得约一次会，我可得好好计划计划。你先计划，我先带你去买身衣服。嗯，那今天得一个一个来。一个一个来，那么多选项，不能便宜你。<laughs> 这件怎么样？好看呀，那就它了。你不再看看吗？今天有时间？我今天不买了。今天你难得休息，我给你买。我买什么呀？我每天上班就那一身衣服。走吧，我买的不一样。 开心吗？开心。我们一会儿去哪儿？一会儿了。还想干什么？上车。夏医生。林芷，差不多了吧？我们都要查房了，能不能赶紧把南初带回来？南初？南初没在病房吗？你怎么还学会说谎了、啊？ 你们两个在吃吃喝喝，我在网上都看到了，全程直播啊！啊，好，好，我知道了。啊，好嘞，谢谢。怎么了？说我们被偷拍了，都发在网上。再待一会儿吧，求求你了。也该回去了。这好不容易出来一趟。我答应你。 后面我的假期都陪你，什么都不干。真的？军令状。那好吧，好吧。好吧走吧。昨天我在医院看见了雷陆潇，他是专门来看望南初的。咱们的男朋友可真贴心，我哥的 CP 营业了。哎，看还有图呢。 哎呀，齐老师，都已经是五 G 时代了，还在这二 G 冲浪呢？嗯，知不知道咱们的官方后台账号都快爆了？有些网友还把咱们之前那些节目都给翻了出来，给咱师傅和南初姐还剪了一条单独的 C P 故事线，叫什么“一火定情，欢喜冤家”，原定北巡消防队，对不对？挺有意思。不嘛，现在连我们都跟着火了，我们都有个外号叫“消防男团”，超话都涨了不少粉丝呢。哎哎哎,哎！ 回头你们那个小剧场带我一个呗。行是行，那就看齐老师怎么表现了呗、哎。哎，都别愣着了，让一让，让一让。嘿嘿，这也不知道是谁，从一早上就开始送东西，还点名送消防男团。哎，消防男团加油呀！嗯嗯、这消防男团谁呀、啊？嗯、哎，余副说了啊，谁的东西谁认领，还有二十多箱呢，忙去吧。哎。 来回去、啊。哎呀，一九，今天怎么有点累呢？这剪视频剪。哎呀，真的，哎呦，这脖子疼。你俩二十多箱呢？啊，对呀，齐老师。行行行，你俩先去，我去啊。消防员和女明星，小猪 CP 绝对是年度最佳 CP。友友们，小猪 CP 的糖，我先磕为敬了。 你们随意吧，民政局我已经给你们搬来了，就地结婚吧。仔细说说呢，想想就浪漫。节目里相识，节目后定情。西姑、啊，咱们什么时候可以出院啊？你待的太无聊了。现在网上关于你俩的事都发酵开了，医院呢是最安全的。我们又没有干嘛。 潘总，我这边有几个事儿得跟您汇报一下。这个 MG 钻石呢，希望南初啊可以代言他们的新品啊，我之前已经拒绝过了，但是他们那边的商务开出了一个很高的价格，您看我该怎么回啊？继续拒啊！哦，还有那个时尚求得杂志，希望给南初呢做一期独家专访，想让他聊一聊和林路潇的这个感情历程。你也知道，业界影响力这么大的杂志，我实在不好推啊，我已经说过了，都拒了。 好，哦，还有这个玉金电影公司，您记不记得之前他们聊过一个消防戏？不行。所有的商业活动一律拒绝，所有采访一律拒绝。你告诉他们，就说我韩北瑶不同意。明白。哎哎,哎，哎哎、干嘛、啊、你们？你们别。 臭姐，臭姐，别拍了，小姐，说几句。南叔小姐，简单说几句吧，别拍了。臭姐，臭姐，臭姐，南叔小姐，臭姐，臭姐，臭姐，简单回答几句吧。几位网友拍到的照片是真的吗？不好意思，病人现在正在休息，如果大家有采访的需求，可以和公司联系，我们会安排专人和大家对接的。李陆骁真的在和南叔谈恋爱吗？你们公司是不是早就知道，并且有意挑明隐瞒呢？我们在照片上看到林陆骁抱着南叔是真的吗？照片是真的吗？小姐，小姐。 安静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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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静！安静！安静！安静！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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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静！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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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英雄救美，一场意外定终生，这不是童话爱情故事是什么、啊？消防员和女明星，这组合感觉还不错啊！哎，你们听说过救援心动吗？这就是赤裸裸的救援心动呀！哎，你说的对，我也注意到了。这这明明是正常的火场救人啊，这怎么网上发酵成这样了？关总啊，立刻办三件事儿。 第一，对于不实言论，公司发表声明；第二，和所有广告代言商进行协商，暂停所有近期关于南初的一些商务活动；第三，要求包括南初在内的所有相关人员保持低调，严禁任何人发表关于他俩恋爱的信息。明白。韩诺、啊。 您是不是不太看好他们两个？你错了，我觉得他们挺好的。我怕他俩被毁了。消防员这个职业太特殊了，他们不属于这个圈子。你知道现在有多少双眼睛盯着他们俩吗？ 你不知道谁现在别有用心，想利用他们来做文章。公司很多人想利用这个事情炒热度，但是我不想。我们要保护好他俩。明白了，你放心，我会跟男主讲的。嗯。 不止不好意思，还得麻烦你跑一趟。主要是这两天医院的记者越来越多，已经开始影响到我们正常工作了。给你们添麻烦了。其实网上的评论我有看一些，我觉得继续住在这里，对你和南初都不见得是个好的选择。我明白，谢谢你，夏医生。 西姑，我们出来了。放心，没有人跟。那就好，吓死我了。宗哥去应付记者了，你们自己小心啊。好。你公司说你什么了？公司没说我什么。现在这网上的消息搞得乱七八糟的，而且你这事业算是刚刚起步嘛，我也不想耽误你。那人都说这个，人怕出名。 人红是非多嘛，是吧？怕影响你？我不怕，我又没拿这个炒作，也没有耽误工作，随便他们怎么说。不过，咱们俩的事情有没有耽误站里的工作？那不会啊，那我们正常该出警出警啊，不影响。那就好，这是我们俩的私生活，我不希望别人指指点点的。 嗯，那道理是这样啊，但是，你说你刚刚有点名气，有一群人喜欢你，那这一群人当中呢，就肯定会有一些不希望你有私生活，他希望你活成他们想象中的那个人，这就很麻烦。我明白，我知道你不在乎这个，但是吧，想来想去，我还是担心。 我怕这些事会伤害到你。放心了，林教官，在火场里你保护我，但是职场里我会保护好我自己。我也不是吃素的。不吃素？那你能吃什么？林奇、啊。喂，哥，在哪呢？我和爸在你家呢。啊？干嘛呀？爸让我通知你，赶紧带着南叔一起回来，他正在做饭，必须要落实。 反正我已经通知到你了，自己看着办。现在啊，确实有点突然啊。没事没事没事，这样不能说成改天，今天不合适。哎，但但叔叔都在家等了，要不还是去吧。这丑媳妇也迟早见公婆的嘛。哎，我觉得不准备准备？要不回去换身衣服吧。太远了吧。 嗯，去买点什么吧。我想想啊，别紧张，没事儿。我不紧张。我爸特好说话，别怕。<laughs> 搞得我都紧张了。爸，爸，哎哥，哥回来了，咱爸呢？厨房呢？啊、嗯。 啊，你们都回来了啊！啊、叔叔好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南初，饭菜马上就好，你们先坐着歇会儿。我来帮忙吧。<怕>不用，我爸就怕人帮忙。哎，嫂子，想的真周到，又不是第一次来，还带这么多东西。嗯、真,真是。嗯。叔叔。 听说您也是消防员，是。我对消防员一直都有特殊的情感，您可能不知道，我十七岁的时候遭遇了一次火灾，就是陆骁把我救出来的，所以我心里一直特别感谢他。啊，对对对对，爸，这事儿我知道。当时这事儿吧，还出了个乌龙，我哥救南初的时候穿的是别人的战斗服，结果南初想报恩，差点报错了人。所以说啊，这有缘的人无论在哪儿都能见面。 你说对不对？确实挺有缘分的，南初啊，听说你是个演员是吗？对，但是我的梦想是成为一名舞者。我和几个朋友开了舞社，叔叔要是有时间，可以来看我们的舞剧啊。是是是，南初还要我做首卷。 那你们家里人是干什么的？我妈妈现在在美国，我爸爸很早的时候就去世了。嗯、那你妈妈现在？啊你让南初吃点东西。你这一身问，人家怪紧张的。爸，来吃东西，吃<好>吃，吃吃先吃东西啊，趁热吃。嗯，你尝尝我爸的手艺，我应该没骗你吧？别吃，好，谢谢爸。韩总，我的伤已经好的差不多了，你什么时候给我接工作啊？ 着急，你先好好养伤吧。公司已经把最近你的几个片约都推了。韩总，我这一点小伤不算什么的。你说我都这么长时间没有曝光了，我再不曝光，这才是真的危险吧？公司有公司的安排。韩总，你说如果去跟广告不行的话，那代言我应该可以接的吧？你不用那么着急。总之。 先把伤养好了，啊！新闻看了吗？没想到吧，那个南处可真不是个省油的灯啊！ 冉哥，我们可以合作了。南叔、啊，让他们哥俩忙去吧，你陪我坐着看看电视。对，您跟爸聊会儿。行，小心来。哈哈，坐。叔叔爱看京剧啊？啊，偶尔看看。 我小时候学舞蹈，还学过几个动作呢。哦。说实话，我不看好你们俩的事。是因为我的职业吗？不不不、哦，恰恰相反，是因为陆骁的职业。 你知道他是一名消防员，他的命，并不属于他自己。我知道，但我已经做好准备了。我知道，你们俩现在正是你侬我侬的事，什么承诺、什么决定都能说。可是。 你们以后要面对的可不止这些。你是个聪明姑娘，应该明白我说的意思。